换刀片的话，第一步你就把这个手轮松了，这个手轮是扭松它，它这个轮子就往下，它又往下降，刀片就松了嘛。松了以后，这一个把这个松了，把这个输送带退回来嘛，退回来因为这样子，拿刀片好拿一点嘛。后面就有这个固定的这个啊，有这个固定的，把这个固定的也要拆掉啊，固定的这个拆掉，刀片就可以从这边这条缝里面啊，这样子往那边拉啊。调进出的这些刀片，调进出的就调这个手轮啊。刀片呢装上这些，基本上啊凭这个轮子就可以了啊。别放到里面去。这边进去，这边对准。下面这边放进去，先放好，放好。这边把它打紧。这边转一下，这个刀对着这里，这个轮子对着这个平的，这个平着这个刀就行了。如果进来一点，这边可以，那个刀就调进来，调出来的。